头脑简单的狗男友，或者是深不可测的猫男友。狗男友，终身不婚或者未婚生子。未婚生子好了。良家妇女或者是恶女角色。恶女角色，应该比较挑战。阳光美少女，阴暗边缘人。阴暗边缘人，这是选挑战的吧？演技派女演员，当红女明星。演技派女演员。当红女明星，当红女明星好了，没有当过。演技派女演员是你只要一直认真，一直很认真，很认真做，你就有办法被看见。但对，但当红女明星是运气。运气，对啊，是吧？这样选。对啊，我已经很好运了，但是我觉得当红女明星的运气更好，要更重要。嗯，爱情动作戏或者是家庭家暴戏。看爱情动作戏是哪一类的爱情动作戏？就是很 A 激情的，对对对对对，爱情动作戏。哎呦，乐透中大奖，电影奖得奖，电影奖得奖，孟凡希。好嘞。空拍机或监视器？空拍机。刻苦低配艺术片，豪华商业无脑戏。艺术片。哎呦，唱歌或跳舞？唱歌。中二屁孩或者苦情成熟男？苦情成熟男。哎呦。恐怖片或喜剧片？恐怖片。靠脸蛋或靠身材？我还是靠脸蛋，我不会有身材。我有自我认知。拍不完的戏，接不完的代言。接不完的代言。我觉得是有逻辑的，因为接不完的代言，你就可以自己花钱拍戏。拍戏啊，对啊。然后拍自己想要想演的，但没有赚钱的戏。对，就不用为了，对对，接代言。这个逻辑是对的，但是我很喜欢拍戏。对，因为拍戏可以做任何生活中，拍戏可以谈恋爱，而且拍戏谈恋爱又不花钱，就是不花自己的钱，是吧？你看，还去每个地方约会。你看你跟我求婚的那个场景，他又不用花钱，然后我们又可以体会那个感受，盛大场面。对啊，然后你又可以在这个几个戏剧的过程当中学习一些经验，但是又不会真的犯错，或者不会真的有损失。嗯，对啊，对，所以我很想拍偶像剧。体验那个谈恋爱的感觉。对啊，在戏里面谈恋爱很合理，任何事都合理。对，那100次的下腰接住，100次的接吻。哦，我可以，我可以，我可以，乐此不疲。对对对对对，我觉得很好玩，那对我来讲很好玩。台式的青春或者是爱情喜剧，其实在观察到的台湾爱情戏剧的，我们是第一线吗？我们是把它演出来的人。有点盼望可以有多一点的偶像剧，因为现在大家可能太喜欢类型剧了，烧脑啊！对对对，现在人可能真的太聪明了。就我对不起，我就是恋爱脑，就是这种东西我是喜欢的，然后是有兴趣的，可是我就更喜欢恋爱啊、浪漫啊、生活啊这种，然后很温馨的东西，很温暖的东西，很生活的，很对对对对对对对，就是以前都是我们很强大的地方。二十一世纪初是台湾的扛棒，就是。你从小看了这么多，然后现在就怎么都没有人要拍这些类型的剧。 对啊，就是很希望，真的我是超级渴望的那一种。对啊，你这无声也才一点点。对，当爱阿乐信人脉马卡给人脉是给大他的剧，我想要为了恋爱而幸福。有没有拔火？对啊，就是、那种劳力活的感觉。之前一跟他相爱，他就死了。加一些其他元素。对对对对，复合性的简单的东西，简单爱。我觉得台湾比较辛苦一点点的地方，是我们大多数半路出家。我不是不是明星产业出身的，他也不是。然后我们的明星产业体制。也没有那么的像可韩国结构严谨，对对对，就是他就是练习生，然后我们很有机会这样，我们就是边拍边学，边做边学，边做边学，所以相较会辛苦一点点。可是我觉得，如果真的认真起来，两边维系得很好的话，我觉得是可以把它做得很好。你在戏里面跟网红对戏是跟大蛇王亲亲抱抱，哦对啊，感觉怎么样？还不错啊，因为是男生嘛，所以我就很大胆的去跟他玩。一颗镜头是他有亲我，他算亲我哎，所以那是即兴，对，突然的，对我们剧本里面吓到，剧没有没有，跟他拍戏蛮好玩的。那戏这里面有一个很特别的事情，就是你一直在昏倒，一直在往后仰，一直在翻白眼。好的，对啊。你大概倒了几次？大概白眼了几次？有没有眼睛丢筋啊？其实是还好，但是我一开始就在想，我说这到底要不要白眼？因为白眼就喜剧了。对，跟导演讨论很久。你在拿捏那个白眼的程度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因为还是要让人家笑，没错。但喜剧就是要认真才会让人家笑，就不能刻意，不能刻意，不能很表现，在拿捏那个程度。
演的时候应该是上百次了吧，班的上百次，那要跟摄影机配合。对啊，每次看他们拍那个镜头的时候，我都会觉得。就是摄影机一定是，他就是绑在我身上，跟着我一起下去。不然就摄影师跟着我绑在一起，然后一起下去。戏里面的那个角色很特别，因为是做一个极限运动的那种角色啊，对对对。所以你现实生活中有觉得，你做过很危险的极限运动，或者是运动，或者是这种兴趣吗？我曾经玩过滑板啊。哦，滑板很难。我不是玩那种特技，我是玩那种交通。滑板本身就已经很难了，我觉得。对我如果要说比较极限的话，应该就是因为就在路上滑，然后去爬山，滑山坡下来。曾经玩过了，但你还是有玩了大概半年多吧。曾经玩过比较疯。谢谢两位。